还有两个月，曾经的靖哥哥李亚鹏就迎来自己人生中的第50个生日。不过他已经看淡一切，还提前给自己过了50岁生日。20年前，刚刚因出演《笑傲江湖》而大火的李亚鹏，可能永远不会想到自己会因为4000万债务落魄成被执行人这样窘迫的境地。1971年。算差别太大。入大学以后，我们一起考到一所大学，考中央戏剧学院，然后我们分手了。可是我的初恋在我的心目中，到今天为止都是，非常美好的。很多人都不懂，明明做明星当演员是不少普通人羡慕甚至眼红的职业，但李亚鹏却放下的那么轻松，经商更是不能被理解。别的明星一边用自身流量吸引粉丝，一边投资各项生意疯狂吸金。只有李亚鹏赔了一桩又一桩。淡出演艺圈经商失败被众嘲的背后，其实是他早就表明的态度，他对表演艺术并不热爱。李亚鹏曾说，工作努力只有两个原因，一是男主角能够满足自己的虚荣心，二是签了合约便一定要把工作做好。李亚鹏本就是骨子里有着一股傲气的男人，不仅在高中时期因为纷争退学，大学期间也曾参与学生和学校的冲突被留校查看，所以他是绝不愿意向生活妥协和低头的。有了能力，第一件事就选择放手去做自己想做的。心比天高，却命比纸薄。如今李亚鹏已经年过半百，却官司缠身，曾经傲气热血的少年也能为了4000万说出跪下躺下这样的词语，只令人倍感唏嘘。尽管他已经出面否认了下跪一说，但投资屡屡受挫，对于年纪已经不小的李亚鹏，绝对算得上坏消息。有人说，李亚鹏在应该好好演戏的时候跑去搞房地产，在房地产赚钱的时候却赔了不少，没有眼光，缺乏远见，实在是一把好牌打得稀烂。生意场失意，情场会得意吗？1.83米的大个子，斯斯文文又会温柔地说好多情话，望人的眼神好像满怀柔情。李亚鹏身边来来去去的女人个个都是顶好的，但他拥有过的幸福却转瞬即逝，从未真正抓住过。在曲颖最火的时候，李亚鹏追到了她，令她深陷爱情无法自拔，两个人都到了谈婚论嫁的地步，却被一部《射雕英雄传》拦住了去路。当时的周迅完全被李亚鹏迷住了眼，没有想到自己也会像曾经的曲颖一样惨淡收场，怎么得到的就会怎么失去。那咱们就此别过了。在碰到王菲之后，周迅得到的一切都如梦幻泡影，曾经的恋爱宣言看起来都是那样苍白无力。或许李亚鹏是满足了周迅对男人的所有幻想，但是也亲手打破了他的幻想。对于事业，李亚鹏很随性，对于感情他却很感性。从曲颖到周迅，李亚鹏最后坚定地选择了王菲，走入了婚姻的殿堂。李亚鹏其实和王菲本就不是一路人，他骨子里是一个传统保守的男人，王菲却是一个自由散漫惯了的女人。对于他来说，这段婚姻很失败，因为牵手10年却没有走到最后。对于王菲来说，只是不爱了，不愿意再将就，最好就是分开。李亚鹏给予王菲的最后的爱与尊重，就是同意结束与他的婚姻。王菲说，这一世夫妻缘尽至此，我还好，你也保重。而李亚鹏对王菲却仍有余情，我要的是一个家庭，你却注定是一个传奇。怀念10年中所有的美好时光，爱你如初，很遗憾放手是我唯一能为你做的，希望你现在是快乐的，我的高中女生。
多年过去再回味，李亚鹏对王菲的回应还是那样温情且有力，只是李亚鹏令王菲失望了，他从璀璨的明星变成负债累累的落魄商人，只执着于自己的选择，全然不顾后果。王菲的离开早已注定，天后已经离去，但李亚鹏无处安放的魅力还是没有消失。从2019年爱上爵士的 Susie， 再到新女友海哈惊喜，平平无奇的恋爱小天才这个称号也应该送给李亚鹏，因为他眼光真的太毒了，多少人心中的女神就这样被他轻松拥入怀中。我们俩在一起，他本意不是这样的，他是因为你们想要嘛，别人嘛。李亚鹏曾凭借《北京深秋》的故事、《歌手》、《京港爱情线》、《将爱情进行到底》、《情书》、《家住阳光中国城》等等爱情影视剧，成功出圈，成为无数中国少女心中的理想型男友。而如今，在李亚鹏经历了与刘岩、瞿颖、周迅、王菲等人的感情之后，依然还在将爱情进行到底的路上。老牛吃嫩草，女婿比丈母娘还大，听上去浪漫是浪漫，但是平常女孩眼里都想要的一点安全感，却被他一段段失败的感情消磨殆尽。这也是李亚鹏爱情道路坎坷的主要原因。爱情的世界里没有最好的，只有最适合的，可惜李亚鹏不懂。李亚鹏的前半生褒贬不一，生意做得太糟糕，慈善却做得不错。2014年，李亚鹏就已经获评 CCTV 年度慈善人物了。老公当得不好，爸爸却做得不错，他作为单亲爸爸照顾着与前妻王菲的女儿李嫣，关心前妻王菲与前前夫窦唯的女儿窦靖童，用心地经营着家庭。这样看起来，纵使有诸多不如意，李亚鹏却也在阴差阳错间成全了自己。回想起考上中央戏剧学院的那个夏天，他会不会有过懊恼？再想到决定放开王菲的那个九月，他有没有觉得失败？人过半百知天命，50岁的李亚鹏早已过了吃一堑长一智的年纪，也没有那么多次从头再来的理由，更缺乏越挫越勇的勇气，而他却依然在为了生活到处奔波，每每出现在媒体头条热搜新闻，往往都是投资失利，再就是法律纠纷。好在李亚鹏中年怀春，和小19岁女友的恋情算是基本稳定了。回看李亚鹏的前半生，令人不禁感叹，一切都是冥冥之中，如今的李亚鹏也早就是注定了的。